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父老乡亲们，大家过年好。今天呢，大年三十除夕夜，欢迎收看由国文医院冠名播出的二人转总动员春节特别节目转星陪你过大年。最近这几天，我每天都会和转星一起陪您过年，欢迎今天的转星孙仲宏老师。尊敬的观众朋友们，大家过年好啊，我是二人转演员孙仲宏。龙年新春到，福气满门绕，祝大家龙腾虎跃，龙马精神，龙凤呈祥，龙年行大运。哎，算了，您先别着急着拜年呢，还没到十二点敲钟的时候呢。哎呀，咱们今天呢，主要是给大家送节目。是啊，这过年了，我太激动了，有点是不是？那咱们今天送点啥节目呢？那你说这过年了，大家在电视上最爱看的是什么？春节联欢晚会呀。哦，没错。那咱们二人转总动员是不是每届结束之后也都有一个晚会呀？啊，我知道了，咱们今天看的是历届颁奖晚会里的精彩节目，对不对？哎呀，孙老师你太聪明了。咱们啊，一起来回顾一下第一届第二届大赛的颁奖晚会。不过咱们的历届颁奖晚会您看没看过？我何止看过呀，我还参加过好几届呢。不是，你就想考考我是不是？有啥你就问，我保准能答上来。哎，您这话说有点大了啊。既然你看你这么自信，我得给你增加点难度。我要变着法的问你，这大年三十的习俗啊，是不是家家户户都贴春联，对吧？啊，我呢就把每个节目以对联的形式说出来，你来回答是什么节目，行不行？这有啥难的，你就来吧。哎呦呦，有啥难的，我天哪。那我可来了。来吧。说这上联是治肿瘤专业规范，就医无需往远走，下联是找专家就在身边，看病治病解您忧。猜吧。横批国文医院。哎呀，行啊孙老师，可以没错啊，确实是这个。本栏目由国文医院冠名播出。北京大学肿瘤医院的专家坐诊，应用北京大学肿瘤医院的诊疗流程和规范，这治肿瘤啊，国文医院真不错。红海呀，我发现你是才子，你是真有才。哎呀，不敢当，过奖了。这广告都能整成对联喽。不过你刚说的这个用对联说节目，这也不对题儿啊。你别着急呀，接下来就到正题了。第一个节目啊，上联是德高望重艺术家演绎拿手好戏，下联初生牛犊小童星表现大放异彩，什么节目？郑桂云老师和王倩倩一起唱的《梁赛金搟面》。哎呀，你咋猜出来的呢？还这么快？你这副对联里显然是老少搭配，这样的组合在我们的头两届颁奖晚会里只有这一次，难不倒我啊。没看出来呀，孙老师对我们节目这个尤其是颁奖晚会啥的你是真了解。那是。来吧，一起看一下节目。
说话，张脸儿掏中啊，口尊声同袍小妹啊，要你细听啊，咱的父亲今年53岁，他本是正月25日半夜子时生啊，咱的母亲今年48岁，他本是4月25日半夜子时生啊，大哥我今年18岁，我本是7月25日半夜子时生啊，小妹你今年16岁，你本是10月25日半夜子时生啊，咱们家4个子来4个5啊4个生啊，只曾想子午卯酉能成大官呐，不料想西的西来，东的东啊，这一宗这一件，我答的对不对？小妹呀，妹娘。还真别说，这种老少同台搭档的表演形式真是看着别有风味儿。哎，啊，老艺术家郑国玉老师台风稳健。嗯，王倩倩虽然带着满脸的稚气，但是一板一眼又显出了二人转新星的潜质。郑老师说的太好了。嗯，那接下来这个节目啊，他的表演者呢属于不老不少但资历还挺深的那么一个演员。哦，您听听我这副对啊，上联是听唱腔婉转悠扬，人美嗓甜，下联是品歌词经典故事，久唱不衰。来吧，严学晶老师演唱的《回杯祭歌》。回答正确。苏老师，其实我感觉我这个其实属于白送，有点太简单了，是不是？可不是吗？又说是歌词，又说是经典故事，那就是《回杯祭歌》了。这是我最喜欢的一首壮歌，这歌词啊，嗯，旋律啊，再加上袁学晶老师的演唱，简直太搭了。既然孙老师您这么喜欢，那就赶紧听听吧。那可不。
传美好的姻缘。王二姐张廷秀把那佳话千古传。爸，我快瞅着快瞅着，又陶醉上了，又陶醉上了。你别唱了，咱录节目呢。哎呀，收回来了，收。哎呀，你说我严姐啊，真不愧是民间称她是二人转皇后啊，人长得美，声音那么甜，唱腔那么好听，太好看了。哎，公海啊，这样的节目啊，真得多放放。那必须的嘛。嗯，接着啊，咱们再来介绍下一个节目了啊。啊，听着，上联是神话改成二人转，下联是唯美动听，真好看。没了，没了。就这些呀？啊，对呀，就这些呀。我发现了，就是字数越多，给你的提示就越多，所以我精简了一下。神话改成二人转，哎，猜到了啥呀？董大为、董明珠兄妹演唱的《牛郎织女》。哎呀，又被你给猜对了，看来真没有什么能难住孙老师的啊！来，咱们先看戏。我再琢磨琢磨。把衣服给我，不给。
这也不是我偷的，是没看见拿的。老牛说这是那啥的。啥呀？说你是我媳妇儿，能给我生娃的。哎呀妈呀，这老牛也太邪性了。那你寻思啥呀？老牛憨，老牛笨，老牛喝水别强摁，老牛吃草不嫌嫩，小伙都有这老牛劲，我莽子。你嗨，谁知道你是哪家的小儿官呐？我叫牛郎，单身汉呐，19岁，正当年，哥嫂分家。没财产，茅草舍整三间，一头老牛常相伴，种了2亩6分田。别看家穷人不懒啊，过日子不让你为难。我媳妇儿，你干不干？基本情况，我是领锅端呐。我们回天替你隐瞒，愿你和牛郎百年好合，幸福百年。对，百年好合，幸福百年。谢谢众家姐妹。
你说这兄妹组合就是天生自带默契，真是。哎呀，我真羡慕，从来都不用范畴找搭档的事儿。这兄妹俩呀、啊，经常活跃在民间的二人转舞台上，深受广大转迷的喜欢。嗯，每次啊和他们一起去巡回演唱会、演出的时候啊，观众朋友们的反响都特别好。哎，孙老师，这几个节目下来，我发现我的对联你说有点考不住你。那能考住我吗？而且我跟你说，公海啊，我这出对联的功夫那也是杠杠的。哎呀，整了半天，我这是关公面前耍大刀了。不信呐？啊，你再放点戏，我给你整两句。来，那咱们一起来欣赏一下第二届颁奖晚会上的新编拉场戏《马前泼水》。来。老师，整副对联这你急啥呢？我这不想想来，想想来，三对小演员有了，听着啊啊！老唱段，新形式，眼前一亮，小演员大发展，未来希望。哎呀，行啊，总结的好啊，哎，真不错啊，孙老师真不错。确实啊，就这个节目呢，我们是找了三对年龄相仿的演员呢，分别来扮演这个赵石匠和崔秀敏。表演形式上呢，我们有创新，演员们呢虽然说是演相同的角色，但是表演上又是各具特色。对呀、啊，
可每次我看到这些优秀的小演员们表演的都特别的感慨，一是觉得他们出生在好的年代，学二人转呢都有那么多好的渠道，还有那么多能展示的平台，对，是不是？再就是我从他们身上看到了二人转未来的希望。哎呀，他们自身的条件呢都非常好，非常的棒，一直走这条路一定都会非常有发展的。说得太好了啊，孙老师，这样咱们先感慨到这，该看下一个节目了。行。那些年你风华正茂，我青春未老，莫非说你把二哥忘记了？那些戏引人入胜，回味无穷。八戒大赛，百位擂主，千个唱段，二人转总动员特别节目，那些年那些戏。哎呀，月牙没出来呀。1月10日起，每周三至周五晚18点，带您回顾那些年的精彩好戏。治肿瘤，国文医院真不错。本栏目由国文医院冠名播出。治肿瘤啊，国文医院真不错，北京大学肿瘤医院专家。治肿瘤啊，国文医院真不错，北京大学肿瘤医院专家。老身王门雕是，你们别看我老了不咋地呀，年轻时长得可挺臂，那脸也白，腰也细，尖个套猴名的脚力。老师的三贤劝母怎么写对联啊？张嘴就来啊！彩蛋行当就属他，惟妙惟肖人人夸。哎呀，行啊，孙老师厉害厉害啊！哎，我想起个事儿啊，孙老师，你看啊，像三贤劝母啊，包括马天泼水里面郑老师扮演的角色，是不是都是彩蛋呢？对呀，郑淑云老师啊，就非常擅长演绎这类的角色啊。表演虽然夸张外放，但人物形象却能进入到观众心里，知道吧？有非常强的表演功力。要不怎么说姜还是老的辣的，是不是？艺术家就是艺术家。哎，接下来的节目啊，同样是艺术家的一段戏，这段戏可以说那叫一个绝呀！啊，看完你可得好好整副对联。那必须的，赶紧看吧。来看看。
条小辫儿啊，乐的那个嘴儿，两眼不住打量小媳妇儿啊。只见他呀，头顶梳个丹凤胆翅啊，后脖梗搭的两绺，上街的针儿啊，哎呦呦，哎呦呦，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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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这个节目我可不敢瞎夸，咋夸还是交给你呗。哎啊，行行行，我来吧。那我可真来了。来呀。嗯，本栏目由国文医院冠名播出，由北京大学肿瘤医院的专家应用北京大学肿瘤医院的诊疗流程和规范治肿瘤啊，国文医院真不错。完事了。完事了。完事啥呀？完事儿，我还等着你，你咋夸呢？啊啊！哎，好，别着急，别着急啊，这回轮到你了啊！唱腔韵味十足，动听嘹亮，表演细致入微，活灵活现，怎么样？哎呀妈呀，不好意思，我天哪！夸归夸，我说的其实也都是实话啊。谢谢。可以说两位老师呢，在二人转界那是中坚力量，咱们呢也期待孙老师以后有更多的好作品带给大家。一定一定，谢谢大家。今天呢是除夕，我呢也代表二人转总动员栏目组和孙老师，我们一起给全省的转迷朋友们拜个年，祝大家新春快乐，龙年大吉。明天同一时间，咱们继续转心陪你过大年，再见。